我们首先呢来看一下波士顿大学的位置，它位于美国东部马萨诸塞州波士顿市，在查尔斯河的岸边。从地图上能看到呢，河的对岸就是 MIT，再往北呢能看到这边就是哈佛大学。学校呢整个沿河而建，是呈一个长条状。学校的体育设施呢，体育场和体育馆是在学校的西边。主要的教学建筑呢，是在校园的东边。我现在呢是在马萨诸塞州的波士顿市，现在是去往波士顿大学。这个波士顿大学呢，它的简称是 BU。同学们在申请的时候呢，不要把它和波士顿学院 BC 弄混了。它呢建校于1839年，是非常好的一所私立的研究型大学。它的主校区呢位于波士顿市中心的查尔斯河畔，和哈佛大学还有麻省理工呢是隔河相对的。整个波士顿大学呢有3万多名学生，它的规模是非常大的。这边我们转进来呢，就已经是，几乎是波士顿大学的范围了。这边看到比较多的还是公寓，不过再往前就是学校了。我们的右面呢，过了这个街区，就是查尔斯河。这里呢是学校的一个比较综合的楼，里面有食堂，然后这边呢是学校的图书馆，这两个楼呢是连在一起的，不过它的功能呢是完全分开的。然后前面我们左手边这个呢是 School of Law， 是波士顿大学的法学院。现在我们走的呢是叫波士顿大学的查尔斯学校区，也就是波士顿大学的主校区。不过呢，这个校区肯定是装不下3万人的，所以呢，有一部分专业呢会被分在其他的校区里面。这边呢是，波士顿大学的一个 chapel， 是一个小的教堂。然后右边呢是神学院 School of Theology。然后这边过来呢，就是查尔斯河了，可以来看一下这边的景色。河的对岸呢，没有多远就是 MIT， 就是麻省理工学院。然后再往里呢，就是哈佛大学，在剑桥 Cambridge。这边可以看到有同学在河边跑步。这里的景色呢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边右手边这个楼呢，它的体量非常大，它是一个长条形的楼，这里面呢有本科生的文理学院、研究生的文理学院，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学校的部门。校园里呢也是可以听到城市里面的一些车水马龙的声音。因为整个波士顿大学它的校园呢
和城市完全是融为一体的。它校园的中间呢是有城市的这个城铁地铁经过，交通呢会非常的方便，同时呢也意味着它可能会略微的吵一点，没有那么安静。我呢整个在校园里面走，看到了为数不少的我们亚洲的面孔，然后有非常多的中国人，因为他们在讲中文。这个 BU 呢在中国学生里面还是很有名气的，所以呢很多同学会选择申请这里。这里呢看到有 School of Social Work， 是这个社会工作学院。可以听到来自城市里面的一些消防啊、救护啊，还有警车的一些声音。这边有警车，然后这边是救护车 ambulance， 还有直升机在巡逻。所以呢像我前面说过很多次的，不同的学校读书完全是不一样的体验感。像这边呢就是一个在大城市的感觉，坐地铁啊去市中心啊会很方便。这一路上呢看到不少的穿这个某羽绒服品牌的同学，基本上全部都是中国人。因为其实美国大学的学生呢他们并不讲穿，像我前面有一些学校视频里可以看到的，他们可能就随便穿一双拖鞋啊，然后随便穿一个 T 恤就出门，他们并不是很讲究的品牌，差异还是比较大的。这边呢就全部都是 residence 了，是学校的一些宿舍和公寓。这些楼其实看着还是挺有感觉的，不过住起来呢可能会略微的老旧一点，因为这些楼年头都很久了。我现在呢就准备离开波士顿大学了，我现在从这个学校最中间的这一条东西向的主路上面走一下。我们的左手边呢就是波士顿地铁的绿线，这个绿线呢它既走地上也走地下。右面呢就是波士顿大学的范围，前面呢是有波士顿大学的这个体育场还有体育馆。
这边呢，我们从右边转过去，过了桥，很快就到 MIT 了。所以呢，两个学校如果开车呢，也就是几分钟，走路可能也就是一英里左右的距离，非常的近。所以如果你在BU 读书的话呢，如果你能拿到这个MIT 的课表的话，甚至可以去 MIT 旁听一些课程。现在呢，在主页上来看一下学校的录取。我们从 admissions 里面呢选择 undergraduate， 首先来看一下本科生。从上面呢直接选择这个 how to apply， 选择这个 first year applicants。首先呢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是有一个 checklist， 我们往下呢是可以看到一些比较详细的要求。第一个呢就是申请表，之后呢是你的高中时期的成绩单。Senior year grades 一般就是指毕业的那一年的成绩单了。如果你是申请 early decision 的话呢，就只需要提供第一学期的。之后呢就是学校的这个推荐信啊，然后还有 evaluation。Standard test 一般就是指 SAT 或者是 ACT 了。最后呢就是如果你是申请一些艺术方面的专业呢，需要提供你的作品集、试镜还有面试。我们返回去呢，从这边再来看一下对于国际学生的要求。依然呢，他这边只需要你提供常规的成绩单就好了，因为不同国家呢，它的学制是不一样的。下面语言成绩呢，首先看一下这个托福，这里写的呢是90到100分，每一个分项呢不能低于20分。下面雅思呢是7分，再往下呢就是他推荐你去提交这个 optional 的 interview。是你可以和学校约一个面试。回到主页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研究生，选择 graduate。 我们比如说呢选择第一个文理学院，主要呢它这边是分了硕士生和博士生。那我们比如说来看一下硕士，选择这个 application deadlines， 然后呢选择 application checklist。 我们直接呢来看到这个 international student，依然是比较常规的为主，首先是成绩单，之后呢它这里面有写绝大多数的专业呢是需要3封推荐信的，你可以去每一个专业的网站呢去看它具体的要求。 Writing sample 呢是有一些会要求，有一些不要求，你也是需要从这边呢依照你想要选择的专业去查看。再往下呢就是你的简历，它这边写呢是强烈推荐，不过呢不是必须的。语言成绩呢我们直接选到这个托福。分数的要求呢是在这边，能看到每一个项目呢是21分，雅思呢是7分。我们回到主页呢再来看一下学校的宿舍。宿舍呢需要选择最上面这个 students， 然后呢选择 campus life 里面的 housing and residences， 选择这个 BU housing。 从这里弹出来的呢就是宿舍的网站了。我们比如说呢先来看一下它这个 room rates， 选择19到20学年吧。基本上呢是依照宿舍的房型来分的，每年呢宿舍是1万到14000不等。下面呢如果是公寓形式的话呢会稍微的贵一些。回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宿舍楼。就比如说选择这个 large dorms， 选择这个第一个宿舍楼。能看到它这边呢是宿舍楼里面配备的一些设施，还有就是宿舍楼的地址，里面是有什么样的房型。